Hello，5M 的朋友们，大家好。那么今天呢，就等一下要出去嘛，所以我这边就先拍一点。其次呢，我们很多人都知道啦，做 YouTuber 嘛。那么你一开始的时候呢，你还没有够多的订阅的时候呢，你是不能够申请，就是说你有赚那些广告的分红的。所以在这里来讲的话呢，我相信很多的 YouTuber 其实在拍 YouTube 期间来讲呢，他们都会有自己的另外一个主业。另外一个事业去做东西，赚钱嘛，要维持自己的生活费。那么呢，当然我也不例外了。那么我比较多呢，就是做这个网络上的生意。那么呢，在这里来讲的话，你就会发现到一点东西，就是我们做网络上生意嘛。那么通常我们都是在这个微信Facebook 啊，那么还有可能就是有一些的渠道，我们去这个分享我们的这个生意。那么呢，我就发现到一点东西，我今天早上就一直想，为什么就是说在这个微信这里来讲的话，我们每次呢，我们就要下载那个图，保存了那一个图，或者是 Facebook 我们保存了这个图之后，我们再去分享。那么第一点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很吃我们电话的 memory， 很吃我们电话 memory。当然现在有很多大的 memory， 那么吃多的时候呢，当然我们要去洗嘛，又是多一个步骤。所以呢，在这里呢，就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有一个 APP， 这里有一个 App。那么之前有一个视频我有放了啦，大家可以看我底下会放连接，我在底下会放连接，你们就可以去点去里面看。那么这里今天呢就可以拍一些就是说实际的操作给大家看一下，到底是怎么样子去操作它。那么呢，你们呢这个微商的大团队或者是说一些大领导，你们就可以把你们要分享给你们楼下的这个代理的这个素材呢，放去这个 APP 里面。那么他们只需要转发，他们也不需要去 save 图，他们也不需要 save 图。那么最主要一点东西是，它不会吃你们电话的 memory， 因为呢这个 APP 呢它有它自己的云端，所以当你们把这个照片分享在里面的时候你楼下的代理或者是说你的员工或者是说你的这个下线呢，你们只需要按一键转发。那么最主要的是什么？它是合法的，它绝对不会说因为你做这些转发，好像之前呢那些一键转发这样子，在微信这里就出现了一个状况，就是说被微信给 block 了。那么呢，我现在要先出去先，等一下我回来的时候呢，我就会拍一些专的视频给大家去做一些分享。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在这里。那么之前呢，不是有个视频吗？我们就有讲到说，我们做 YouTuber， 那么我们都会有一些主业来支撑我们的生活费，直到我们可能可以用 YouTube 来真正的达到这个收入的时候稳定的时候，那么我们才会全职的去做 YouTuber。那么在这里来讲的话呢，首先我们今天要分享就是说关于我之前有讲。那么在微信来讲的话，可能你又要下载图然后又要 post 去 Facebook 就很麻烦。那么在这里来讲的话，你们可以看到我开了这个荧幕那么有这个微卖圈，大家有看到吗？这个微卖圈。那么在这里来讲的话呢，我们可以看，我们点进去的时候呢，它其实呢，它就好像是一个新款式的微信。那么这里来讲的话，如果你是 VIP， 那么你就会发现到你在这里你可以加人数至少可以到5000个人，那么这里可以看到4363个人在这里。那么来拉去来讲的时候，它的所有的操作基本上来讲的话呢，是跟微信没有多大的分别，但是它比微信好很多。那么在这里首先第一点来讲的话，我们就点进去大家不要管我点进去的 group 是什么，也不要去管我里面的内容是什么，因为我们只是用来做一个 display 给大家看。那么在这里来讲的话，你点进去的时候，你会看到这里有一个群空间，大家会看到吗？这里有一个群空间。那么在这里来讲的话呢，你点进去的时候呢，你就会看到其实里面可以 post 很多的东西。那么在这里来讲的话呢，你会看到楼上我们也可以做一些的分类。我们也可以做一些的分类，当然你也可以自己设置分类。那么在这里来讲的话，不同的分类来讲的话，里面就有不同的图大家可以看到不同的图。那么最主要，今天我们讲这个 app 的时候呢，是什么样的一个好处呢？那么在这里来讲，你可以看到的就是什么？今天假设说你有一张图你设置了几个小篇在这个群空间这里，小篇设置不是群管理是小篇来的。那么你可以管理这个群空间。
那么在这里来讲的话，假设说你这里有一个图，你已经放进去这个群空间了，那么你只需要点击这一个箭头这里，那么你点击的时候，它会出现，你可以分享到什么样的地方？那么首先来讲的话，通常我们要把我们的广告打出去，一定是打在微信的这个朋友圈嘛，对不对？那么首先我们就点朋友圈。当然很奇怪的就是你点了朋友圈了出来之后呢，它会出现的就是有这个 Facebook， 有这个微博，有这个 WhatsApp， 也有这个WeChat。那么在这里来讲的话，通常我们都会选这个 WeChat。当我们选择 WeChat 的时候，你会看到它楼下有 Send to Chat， 还有这个 Share on Moment， 还有这个 Favorite。那么在这里来讲的话呢，我们要 Share to Moment， 我们要选择 Share to Moment， 那么它自然而然就已经出现在这里了。那么它出现了这里之后，你只需要再点击，你 paste 它就出来原本这个文章的词。你是不是刚才没有看到我 copy 嘛，对不对？但是它已经帮你给 copy 好了。那么你只需要点击这个发布或者是说 publish， 点击，那么你就会看到它正在 sending 一个 photo 这样子，然后 view in WeChat moment， 然后你就写 OK。之后呢，你就可以去你的微信，那么你就可以看到，其实它已经发布在你的朋友圈了。那么除此之外，那天其实我就有想到说，除了发布这个微信之外，到底我们可不可以发布去别的地方呢？其实刚才我们点进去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嘛，对不对？其实还有 Facebook 啊，还有微博，还有 WhatsApp 啊。那么其实基本上都是可以的，甚至在 Facebook 的时候，你点击进去的时候，它会直接到你的 profile。那么呢，你也可以选择你要放进去什么 album。那么我们就点击这个 album， 那么再 done。然后同样的，它已经帮你给写好你的词，抄好你的词了。那么同样的，你只要按 share， 那么它自然而然它就会转发成功这样子。那么在这里来讲的话，你们也可以去你们的 Facebook、你们的 personal profile 去检查到底有没有 post 到这个情况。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呢它是已经有发布了，你可以看到 just now 就是刚刚我们才发布的这个消息这样子。那么在这里来讲的话，就算你今天你觉得你在微博也是有做生意，在微信、在微博、在这个 Facebook 还有在这个 WhatsApp 你都有做生意，那么这里呢其实基本上都可以达到你的要求。那么在这里来讲，如果说你们可以看到的是假设说 OK 有这种多张图的，那么当多张图的出现的时候，你要怎么样子呢？它不能够一次过。但是你在点击这个朋友圈的时候呢，它会出现一个状况，就是什么？就是说你可以手动发圈。那么当你点击手动发圈的时候呢，你会发现到它直接跳来这里微信这里，那么就很奇怪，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其实呢，当你点击这个你要发布的时候，你点击的时候，你会发现到其实它已经把你所有要发布的图都已经给下载好了。那么你只需要点击单之后，同样的系统也会自动的为你复制好你的词，那么你就可以直接 copy and paste 了。那么在这里我就不发布，因为这个前几天我已经发布了。那么还有一个就是讲说，当你发布好了之后，我们每次我们会去相册里面，我们需要点击相册，然后再选择再去删除嘛，对不对？其实在这里呢就不需要，在微卖圈这里就不需要，为什么呢？你只需要刚才你已经点击了下载了嘛，你就要点击再点击回这个朋友圈，你就会看到在手动发圈这里的上面呢，就有一个立刻清除所有的这个历史的资源你只要点击，它自然而然就会帮你洗掉所有你从微卖圈手动转发所下载的照片，去微信的这里直接给洗掉了。那么你可以去看看是不是已经没有了，对不对？那么呢，你也可以看到它还是会在你 recently deleted 这边里面，大家你们都可以看到在这里在这里。那么你就需要点击 click all。那么这一些的步骤呢，为什么今天我想要告诉大家这一个 APP 的用途？那么这一些的步骤呢，真的好像说我们讲说你的群里面可能就有这个1800多个人啊，或者是说你的群里面有4300多个人啊，又或者是说你的群里面可能就有6个人啊，这样子。那么在这里来讲的话，我们在微信我们会知道，当你如果拥有5000个人、5000个代理的时候呢，你就要开10个群。那么每一个群其实基本上也放不完所有的人，为什么？因为你要放管理员在里面，但是管理员永远只能发图在群里面，给你们去拿图下载，然后你们去发布嘛，对不对？那么在这里呢就不需要，你只需要设定多几个人在这个群空间里面成为这个小编，
哦，那么他们就可以帮你们发图在这一些的这个群空间里面。那么所有的代理在这里呢，就可以直接转发。那么第一点，你可以达到管理你的组织更有条理。第二点呢，你可以省下很多的工。第三点呢，你可以省下电话很多的空间。还有便捷，就很快这样子。那么呢，今天呢这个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谢谢大家。大家如果喜欢的话，记得要按赞分享我的影片给你身边有需要的朋友。我们楼下呢就会放 Android 的下载的这个 link， 还有这个Apple Store 的下载的这个 link 给大家，你们可以去下载，然后之后呢，你们就可以扫描我们的这个二维码，你们就可以直接进到里面。那么如果有任何的问题，大家可以在这个微卖圈里面来询问我们那么呢，我们也会开一个组专门是否这个我们的 subscriber， 就是我们的订阅者啊，你们大家朋友们，就是我5call M 的喜欢的人，你们进来这个群里面，我们大家做一个交流。好，谢谢大家。